时代一直在变，金门的角色跟环境也一直在变。金门的治安其实已经日趋的复杂化，在政务的整体施政蓝图当中，还有一个非常重要的一环，那就是支撑保障社会安全的警消。以前我们常常听到说，金门治安很好啊，金门不需要有太多的警消，这也是政务在过去几年间向行政院争取警消编制的时候最容易被行政院拿来敷衍的理由。所以政务在立法院质询的时候呢，也特地透过刑案比、人口警力比，还有告诉大家金门游客的一个多样性，成功的说服了行政院。所以在过去的两年之间，我们创下了一个例子。第一，我们的在台湾服务的这一个警员的乡亲们可以有原籍返乡的这一个特殊的政策，让很多在台湾工作的警员同仁们可以申请调回金门来。同时我们也把整个编制有效的扩大，我们达到了全台湾唯一一个可以满编的警政单位，这是行政院专签的。在大概过去的两年内，我们争取到了将近40个员额，还有成立一个新的消防分队，将近15个员额。这一些在现在全台湾紧缩编制的情况下，其实都是非常不容易达到的。那么除了在争取员额之外，我们接下来我们还希望能够再做一点什么事，让我们的社会治安能够更好呢？当然首先我们要去保障我们警消同仁的工作环境，给予他们充分的保障，争取足够的员额，让更多的警消同仁能够回乡服务，让整个体系能够稳定下来。在争取到了这一些警消的编制以及设施设备之后，有两个执法的重点，第一个在酒驾，第二个在毒品的防治。酒驾由于酒驾是一种非常不负责任的态度，可是却导致了很多悲剧甚至家庭的破碎，所以这个绝对是零容忍。政务一定会要求在酒驾的执法上面采取最严厉的态度，同时我们会有很多配套的措施，包含像酒精锁，包含像这一个代驾。我们不止要强力执法，我们还会提供配套来保障我们所有乡亲的这一些生命安全。另外一个执法的重点就是在毒品，毒品对我们的下一代造成很大的危害，同时由于金门借在两岸的一个中转点，小三通又是一个新兴的一个渠道，所以这一些环境的改变让我们非常的忧心，特别是不知不觉中很多青少年受到同侪团体的影响，在校园里面染上了吸毒的恶习。所以政务一定会从校园的预防机制、小三通的有效防堵、取缔毒品、查缉毒品的强力执法这几个方面，来确保金门，还金门一个干净的土地，还金门一个干净的环境，不让毒品侵害到我们的下一代。同时为了要让我们的乡亲不要常常抱怨说在执法上面会有什么连续罚或者讯息没有收到，所以我们会建立一个有效及时的简讯通知系统，让我们的乡亲在有交通违规事项发生的时候能够尽快的排除这些违规的事由，或者是可以免遭受到连续处罚的痛苦。所以我想更多的便民措施，我们不仅仅是要提供警消更好的工作环境，同时我们也要让我们的民众在执法的同时享受到便民的这一个成果。我想我们一起来努力，让金门不只有发展，而且让我们金门是一个让人家安心的岛屿，这是我们一起努力的目标。